从小台北人，我不要这样的台北市，我不会因为台北市干净又肃杀而骄傲。迈向国际的时候，我要的是台北人是良善的，是关心弱势的，而不是台北市又干净又美丽，但是踩着穷人的血往上爬。现在我们喊一个口号：好市长，不要跟底层性工作，不要对底层性工作者赶尽杀绝。再来一遍：好市长，不要对底层性工作者赶尽杀绝。八成市民赞成地点管理。八成市民赞成地点管理。性产业政策市民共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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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请就是我们的性工作者代表 Miko 来给我们讲几句话。我想要甲侯市长讲一句话吼，唔通家己食饱，搁在遐怀疑台湾为虾米有乞食，啊唔通家己性满足了，为虾米台湾爱有娼妓？大法官都视线吼，把恁的一件烂吼、锦鲤吼省下来去掠真正的大歹人，唔通搁对阮撇开，留一条巷仔路给阮生存，给阮一条生路。我阁想要问侯市长，你即马如果伊对一条法，要来抓阮工街头工作的，在街头工作的新工作者，抓到阮，你如果要安怎处理？我感觉足怀疑，你是不是带头违法？谢谢。Miko 要不要讲一下你最近工作的心情？啊，你现在有什么样的情绪？较早讲有一个社会化八十条去牵制我，啊进，都实现，结果嘛是阁同款。我唔知啊，为虾米爱因为阮的工作的关系，因为阮的身份，看到警察，阮就爱走。第一点，我唔是通缉犯；第二点，我唔是偷渡来台湾的。我伫遮无偷无抢，凭家己的困难，去生活，去生存。为什么要遵守你的、你的压迫、你的歧视和你的迫害？我们知道哈，小姐其实他们即便是非常低调的，没有打扰到行人的状况之下，他们看到警察还是得要躲、得要藏。那对 Miko 来讲，对这些姐妹来讲，他们会觉得人人应该是平等的，他是性工作者，我们很希望性工作可以除罪，这样子这些性工作者，对性工作者来说，警察应该是保障这些姐妹的，而不是迫害这些姐妹的，不应该看到警察小姐们就得要跑，就好像自己是罪犯一样，这是小姐们的心声。刚刚新潮讲了非常多，实在听到几年在花国即将到来的时刻，台北市政府对底层的性工作者扫荡的一些他看到的一些后果，很沉痛的后果。那我们今天来最主要是想对郝市长说，我们是要否定，并不是要否定他让台北迈向国际化的这些活动，但是我们不理解为什么在台北市举办这些国际活动的时候，要一并把底层的人赶尽杀绝。我们是想对郝市长说，郝市长每次当中央政策出来说性工作者要往除罚化的方向修法的时候，郝市长总是第一个表态说台北市不适合啦。我们不明白郝市长用什么理由可以说台北市不适合？台北市远比其他的城市有更多的经验，走过更多的教训。从陈水扁政府废娼到马市长任内扫荡底层的性工作者，关节都死了。台北市有更多的过去的历史经验来学习如何正面面对这个问题，而不是继续假装看不见，继续把它扫荡到更角落。那我们也非常
严肃的希望郝市长在这两年修法的过渡期间，应该贯彻警政署不要再把取缔娼妓列入绩效这样一个政策。不只是不该把取缔娼妓列入绩效，更不应该对于这样子没有被害者的行为，现在用各式各样的以整顿市容的名义，大肆的每十五分钟就来巡逻，每十五分钟就来扫荡，就来驱赶。那要把游民、把摊贩、把娼妓都赶到你看不见的角落死掉，你才满意吗？那我们是很严肃的希望说，郝市长应该用正面的务实来面对性交易政策的角度，带头以首都市长之姿来带头思考如何务实管理的政策，而不是带头做鸵鸟，不是带头扫荡底层。好，那今天就是市政府的哪一位？我们请性工作者梅子来交，看我们的理事长帝君来交给社会局的朱主席。好，我们一起喊个口号吼，郝市长，郝市长，不要对底层性工作者赶尽杀绝。主秘能够把我们的意见带给郝市长，希望郝市长在面对接下来两年台湾即将要迈入性工作突发化的同时，怎样思考一个务实管理的政策，而不是很武断的说台北市不适合啦。其实我们知道，在郝市长任内期间，在社会局的推动下，其实已经也办理了十场市民论坛，其实大家意见都是非常倾向希望有一个正面的合法的管理来面对它，才是一个根本的解决之道。